标题。好，来介绍时钟，怎么设定闹钟。时钟上午1点。好，我已经打开时钟，删除。我先把所有的闹钟都删掉。没有闹钟。好，这个时钟它可以设定世界时钟。世界时钟就是你的时间。易选区。闹钟、就寝时间、码表、计时器。好，我按右上角的新增，我来新增一个闹钟。取消，按下午，选择起项目。下午，你摸到下午，单指往下滑、往上滑来调整。下午，上午。好，我选上午。选择2点钟、3点、4点、5点钟、6点钟、02分钟、03分、01分钟、0分钟。好，下午6点。6点钟，选择重复用户标签闹钟提示声苏醒。那这个提示声呢，它可以选择你之前用 GarageBand 汇入手机的铃声去制作成你的提示，选择成你的提示声呢。你之前制作成 GarageBand 制作成的铃声上传到铃声以后，它这边就可以选择了。对，不管你是用 Document 下载或 Final Tube 3，或者是其他的方式都可以。好，反正你只要汇进手机就可以这边选择。那我选择了一首歌叫做《苏醒》。提示声苏醒按钮。好，因为播放它会静音，所以我就不播放了。那右上角我们按储存就可以了。编辑按钮。上午6点整，闹钟切换按钮开启。那如果你要关掉的话，就是把它点2下，关闭就关闭了。关闭以后它就不会提醒你。那打开它就会提醒你这样。对。删除。那单指往下滑，预设启用。那编辑。那左上角有一个编辑。完成。上午6点。如果你觉得之前的编辑不好，重复用户。你要重复。我们忘了选。星期日。星期一，星期日，星期日一选，星期一选，星期二一星期一，星期三一，星期五一选区，星期六一选区，返回按钮去重复每天，就变每天嘛。所以这样就选好了以后，储存，右上角一个储存，点2下，编辑，上午6点整，闹钟每天切换按钮开启。好，以上就是我的介绍。上午1点04分。